我是一个每晚八点会变成猫的总裁，我是被下属当成流浪猫又暴力气，堂堂总裁被当作宠物，成何体统？不能再留在这里了。虽然这么可爱的猫消失了肯定会让他伤心，但只好抱歉了。小白，你还没睡吗？你盯着我看是不是也想睡床上呀？我像风一样自由，就像你的温柔。白总今天脸色好难看呀，说是开会却一声不吭，我哪里出了差错吧？咱也不知道，咱也不敢问啊。我是一个每晚会变成猫的总裁，我，哎，不说了。走了，早上了，快溜。插队呢，我就插队，你管得着吗？你，我家狗狗可是尊贵的赛级哈士奇，您的三只猫一千只都比不过它的身价，它排队累坏了，你赔得起吗？策划一下430的直播内容。好的，粉丝我想到了，粉丝直播我喜欢看新奇的东西，每种你可以表演给观众自己，这是胸口的大鱼。粉丝我想到了，粉丝对白总女装的呼声超级高，尤其是女呼声。白总，我觉得可以搞直播相机，以牙秘书微笑。白总，要不你看看我的计划。不错，准备开始。好嘞，我叫瑶瑶，正打扮白总的女友。可是，咋？原来他还不知道你晚上会变猫啊？叔叔，您知道白总去哪儿了吗？他问我哈姨为什么能拥抱爱情。没有。因为艺术啊。啊？嘿，我韩国歌星忘了带钻戒。路过的我给他递了几张，作为表感谢，就把新歌送给了我。那便是后来的网红神曲《没有身体》。翻译错了。于是，广场舞的夕阳爱火被一曲撩人。从此我和宝贝每日共舞，可惜我儿子是个不懂艺术的直男。这是最近超火的热舞手游《音符达人》。是一个每晚都变成猫的总裁，被下属当成流浪猫捡了回家。什么？白总，你要把总裁奖励定给牙秘书？不然你，我为什么今年会特意在公司年会的抽奖中设置比特等奖还高的总裁奖？比特等奖还高的总裁奖，只要在抽奖系统里自动 bug， 总裁奖就是我的了。那个白总倒是抛弃我在车里的吐槽吧。白总昨天说让我去见他父母，是什么意思呢？难道亚秘书今晚的重头戏？总奖中总裁奖，我叫他金鱼儿子。奖品是春节期间白总不上校园七天游。我是白总的秘书，正假扮他的女朋友。我是一个每晚会变成猫的总裁，我的女人啊，不，女秘书，今晚不得我玩，在玩什么呢？啊，抖音卡好难挤啊，好几天了，一张都没挤到。加油，集齐了可以分5亿大红包啊！无聊，才5个亿而已。洋洋，你看我就差一张抖音卡就集齐了。哇，子轩哥，你好厉害呀！真的呀，太厉害了！集抖音卡算什么厉害？莫管家，白总有什么吩咐？抖音市值多少？我要买下来。白总，白总你怎么病了？你怎么病了？我没事。白总，不能没有你呀、啊！你是光，你是唯一的神话，你是夜空中最亮的星，照亮我们前行。马屁精，白总，你不能死啊！往后的余生，我只要你，风雪是你，平淡是你，清贫。你们走吧，杨秘书留下就行。白总，你病得那么重，我也留下来，让雅雅照顾你吧。你也走。好的，白总。雅雅，我有话对你说。我注意到子轩和你走得很近。怎么了？离得远点。为什么？因为
你马上要去见我父母。啊，